按脚导引，按脚导引的话，就是能够叫做溜下筋。我们知道说，我们身体70%的血液都在腹部到脚底。那这些血液循环的话，平常你坐着不动的话，就是70%的血液的静脉血这个循环比较不好。所以我们就通过这个动作来练的话，当你的下腿有力道，那下盘有力道，再来你的腿部肌肉有支撑力，有耐受力，那肌肉通过挤压以后，静脉的血管里面的静脉血它回流到心脏，速度比较快。而且这个动作我们有做这个2次的呼吸，还有我们后退的话，徒步后退的话，我们也可以收腹提肛，达到我们的腹部腔下的按摩的一个动作，那可以预防男性的射物腺的这个肥大，还可以预防我们女性的这个子宫下垂，可以给它拉上来，预防频尿失禁。好，再来我们做第4次就摆腰下来，预备，好，开始。来，第4次的这个动作有个特点我们是肩膀尽量不动，这个肩膀尽量不动，我们是动到臀部。这个臀部是左右摆，叫做摆腰嘛，左右摆。臀部摆的话，要靠臀部摆的话，要拉到这个腿部的内侧的肌肉，就是由来的筋。我们股外侧肌有肌纤维，那比较有尖钝性的里面内侧短绵绵，所以我们叫做外面的阳刚，那里面就是阴柔；外面阳刚就是阳经。那内侧的话叫阴经，肝脾是阴经，就是阳刚阴柔。那我们要给它运动拉扯这个里边这条经脉，而且可以保护性器官。就是我们文腔下的底下有个骨盘，那骨盘的话，我们这样拉的话，有个这个可以保护性器官的下垂，而且可以提升这个性功能的一个作用。好，再来，第8是涌动，预备，好，开始。好，刚才提到我们涌动的话，这个动作就是横膈膜上下伸缩，还有腹部内部器官的搓揉，上提下放搓揉。你这个腹部里边，腹部脂肪太多，皮下脂肪太多的话，你通过这个招式的这样的按揉，它能够消脂肪，而且可以达到瘦身的一个作用。经常消化不良、胃部不好，还有宿便这些慢性疾病的话，你经常这样按揉的话，对你的内脏有很大的帮助。好，再来3用，预备，开始。好，这个参涌动作，刚才我提到说我们的推磨跟涌动的结合，推磨跟涌动的结合这个动作，这个运动量很大，可以做腹部的上下伸缩，可以扩胸含胸，还有配合呼吸的一个动作。还有这个动作做得好的话，看起来非常优美，有内劲，看起来非常优美。好，停下来，再来上下甩手。好，上下甩手，预备，开始。上下甩手的话，这个动作看起来非常简单是一个舒缓性的。我们的动作，我们的功法设计，这个这一招比较强硬一点，下一个动作比较柔和一点。前机械看硬，后机械看嫩，这样来配合，刚好配合那这一次的话，主要是上下的话，上下甩的话，有重力加速度，可以增加丹田的压力，可以增加负压。重力加速度可以增加丹田的压力，可以增加负压。我们练功着重练丹田的能量提升。
好，再来手臂外展，预备，开始。这个动作可以达到丰胸、健胸的作用。女性可以丰胸，男性可以健胸、扩胸，这样一个作用。所以练功我们讲究有精神。那什么样叫做有精神呢？要能够收腹，养成收腹的习惯。这里有收腹必然就有提肛，这里就是精神饱满，这里就是要扩挺胸，抬头挺胸有精神。这个动作就是这样的道理。好，扩胸含胸，扩胸含胸。好，方向，再来屈手协调，来预备，开始。好，屈手协调就旋转腰部。这个手势有作用的哦，手势不是欧美地啊。手势的话，所以这个手的话叫擒拿手，擒拿手有抓、拉、推，推的话，这个推手，手势两个手势不同，一个是抓拉，一个是推手，是这样的。这个是从练武的武术里边的四两拨千斤。四两拨千斤的动作，那我给它简化，给它柔化为一个健身动作，再来可以细腰，像这个都可以达到细腰的动作，让你的腰身能够瘦小，多余的脂肪可以氧化掉、消化掉。好，接下来再来我们前推，好，来预备，这个叫推头法，开始。这个推的话，就是一推到底，一手掌前推的话，一推到底，而且一推到底的话，看起来有劲，有那个力劲有那个力劲。而且这个动作很好，这个动作可以舒缓你的肩关节，而且可以强化腋下淋巴，让腋下淋巴能够提升你的抗体能力。这个叫前推。好，往下，再来舒缓一下，我们要上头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上头。好，这个上头就是托天嘛，天机这个是一种扎肌的动作。那托的话，我们是从腋下淋巴强化腋下淋巴。腋下淋巴质健康的话，就有抗体，我们身体就不容易得到一些感染的病状就有一些抗体。好，换下来，再来我们要做脊椎转接好，那个中间两位向后转，好，中间两位向后转，脊椎转接，来预备。中间两位向后转，你们看它的背面，背面的话，过去有几个躺平的手，那脊椎转接这样转，脊椎好，预备开始，好，这个各位你看背面这个背面的背面的这个两步，S 型的这样转，S 型的这样转，这个叫做脊椎转接。我们要给这个动作的话，我们要给脊椎给它拉开，拉开的话就不会压迫神经，所以预防一些自我神经痛一些筋骨酸痛我们强化我们的神经系统。好，这个动作的话，移动全身动，那么我们可以打通血脉，关每一个关节我们都松开，这个动作每一个关节我们都松开，而且神经系统。它会提升神经的这个神经电位，可以提升电的敏感度提升。好，再来我们收工一下，收工一下。好，大家国相起来，好不好？